这一场混战的话是进热神的一个房间玩的，而且这个地图呢，这个节奏非常的快。前期一展开基地啊，你旁边就有一家，你想要发展的话，你必须要先打败旁边这一家啊。这个就相当于在抢地盘了，这个就是要看谁的手速够快。很明显啊，我这个兵营稍微快一点点，兵营出来先不要急着爆大兵，知道吧？一定要输狗，除非这个狗咬赢了以后啊，就开始爆大兵，看见没有？很明显啊，这个皇上他这个地堡输的比较慢。现在我们这个地堡很明显打赢了以后，而且我这个狗啊还在填在他这个兵营旁边，看见没有？他出来的大兵啊都被我狗咬了。现在我们开始输这个工程师占油井啊，但是我现在试着看一下能不能抢他的基地。好，那么现在皇上啊，他只剩这个兵营了啊，基本上就没了。我们现在的话啊，要赶快占了这个油井，因为我们现在这个经济不是很好，知道吧？你看啊，这个黄色基本上你看出来的大兵都被我秒掉了，他现在选择自爆了啊。这个图呢还有很多油井，知道吧？而且都是互换，这个资源还是蛮多的啊。现在我们有点卡钱，把这个基地先卖掉啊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们要输这个狗啊，先把这个外面看开。好，发现还有油井没有占啊，外面还有很多油井的呢。这边还有人。这张图主要是它太窄了，知道吧？它战线长，但是它就是很窄。你看啊，我们现在把这个狗啊先往外面看一下，外面呢他们还在打，我们已经快速的打掉旁边这家了。基本上前期就是要淘汰掉4家啊，8进4。好，我们现在捡到了一个行修空啊，看一下外面什么情况。这个时候呢，我发现啊，这个盟军啊，这个蓝色虽然打赢了，他现在没有坦克。我现在啊，我想快速的把他打死啊，不能给他发展起来。你看他现在输重工了啊，先压掉他的大兵啊，我们这个工程师也走过去啊，占油井。好，打掉兵营，打掉兵营了以后啊，再压掉工程师啊，再打掉这个地堡，这个蓝色基本上是没了啊。好，这个坦克他一出来的坦克啊，先把个坦克点掉。这个时候红色也来了啊，这个红色他就是乐神，知道吧？这个乐神他玩这些图啊都很厉害的。让他打吧，我们这把是什么国家？他就是玩一些这种资源比较多的啊，他喜欢玩这样的图。好，那么我现在啊，看见红色去打蓝色了以后，我们就赶快去把这个紫色打了啊。这个紫色也是没有坦克的，看见没有？他就是刚好把旁边这家打死啊，还没发展起来。我想打掉他以后啊，我发现红色很多大兵，还有坦克也不少啊。那么刚好我们这一局是随机到的是伊拉克。好，你看见没有？我现在只能是说输辐射防守，然后快速的把这个紫色打掉。到最后的话，我再跟这个热神决战。但是呢，我这个发展还是有问题啊，这个经济不是很好。热神呢，它发展的就不错啊。我现在到现在还是2流，看见没有？经济不是很好啊。而且这个我发现了，这个海上有很多箱子，这个外面呢你是过不去的啊，这个坦克是过不去的，除非你输那个气垫船。外面也有很多箱子。现在我们在抢占这个油井啊。现在我输了很多那个辐射防守啊，但是这个热神发展太快了，你看，又是基洛夫啊，又是船长，他这个船长罩在中间啊，主要是要罩那个无畏战舰轰炸我，知道吧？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也要赶快造个船长在中间的话啊，输那个张仪。这样子的话啊，他就不敢输那个什么，不敢输那个无畏战舰了啊。好，他这个基洛夫啊，一定要防住他这个基洛夫。你看这个洛神这个坦克是不是比我多很多啊？我们首先一定要把他这个基洛夫打下来，知道吧？他这个坦克呢不敢过来，我们有辐射防守。好，先打掉他基洛夫啊，再放一个防空炮。他主要是想炸掉我这个辐射啊，坦克冲过来，看见没有？好，打掉了啊。他现在在中间又起了一个船长啊，主要是什么呢？他船长越多的话，造这个张仪就越快，他想把我中间这个船长打掉了以后啊，他就可以输无畏了。那么我们也要再起一个船长啊。打到这个时候的话啊，我感觉，你看我这个坦克少太多了。我看见这时候这个红色啊，他起那个有理了啊。我打算也输一个复制中心，再输那个有理。
他这个发展太好了。哦呦，他现在起了4个船长啊，我感觉顶不住了呀。好，吉洛夫又来了啊，这个船长肯定保不住啊，赶快卖掉啊，卖掉这个船长。然后呢，这个辐射过去啊，辐射过去把他这个油里抗掉。幸好这把啊是个伊拉克，知道吧？没有这个辐射的话，我早就被他打死了。哎呀，这个张仪啊，张仪被辐射抗的啊，互相伤害。你看他现在2个基洛夫过来了，感觉打不下来啊。他这2个基洛夫啊，已经冲到我家里来了，看见没有？我感觉这个时候洛神他就有一个失误，知道吧？他这2个基洛夫没有选择炸我这个核电，看见没有？他这场混战的败点就是在这里，知道吧？他把我核电炸掉，然后我这个实验室是不是也跟着爆炸？这样子的话啊，我就输不了这个什么，输不了这个复制中心啊，加油里。现在的话，你看，我感觉他这个坦克多太多了，而且他这个中间有很多张仪了，知道吧？你看啊，现在猪过来了，主要是想杀掉我辐射，然后坦克进攻啊，保护好辐射。好，现在啊，这个辐射再往这个右边集中一下啊，我们这个坦克肯定是守不住的，一定要靠这个辐射防守。打到这个时候的话，我感觉洛神的优势已经非常的大了。你看他现在这么多啊，这么多张仪啊，我们用辐射把他抗死。他这个中间啊，海军打赢了以后，他马上就要输那个无畏战舰了。我们现在啊，分一波坦克去打他的牛车啊，打掉他的牛车啊，控制一下他的经济。但是这个时候，我的牛车也被他打了，你看见没有？不小心啊，他也分了一波坦克啊，打掉了我的牛车。现在我没有牛车了啊。打到这个时候的话啊，大家千万不要慌啊，优势还在我们这边啊。你一慌的话，就会乱了阵脚，知道吧？就会有这个漏洞，让这个洛神抓住啊。你看，他现在坦克又来了啊，我们这个坦克赶快跑啊！现在的话，我们这个坦克明显比他少太多了啊。现在的话，你看我输什么？输油里了啊，起了个复制中心，输油里防守，油里加辐射啊。我现在呢就是没钱啊，牛车没了啊，牛车全部被打完了。你看我现在输什么？输了个气垫船，看见没有？这个气垫船主要是想干什么呢？去外面捡箱子，知道吧？外面的箱子特别多啊。他现在打掉我的油井啊。好，你看见没有？外面一看到啊，4个箱子，5个箱子啊。现在只能是说靠捡箱子了啊，靠捡箱子过日子。洛神现在他是兵分2路打我的啊，控制我的经济，打我的油井。好，我们现在啊，辐射又把他这个张仪给抗死了啊，但是他马上要输这个导弹船了啊。看他这个坦克在外面啊，我们坦克直接过去杀掉他一牛车啊，然后这个油里带上辐射啊，直接去进攻他家里啊。你看见没有？他这个坦克不敢过来，但是他这时候家里也有一些油里。好，我们这波啊，坦克带上油里，直接过去打他的牛车啊。然后呢，气垫船在外面捡箱子不要停，现在只能是说靠捡箱子了啊。我现在输牛车发展感觉有点慢了，你看我现在捡箱子还捡了几千块了。好，我们现在一定要主动出击啊！他这个坦克呢啊不敢过来进攻我，知道吧？我现在呢也控制啊，也把他的牛车打的差不多了。他现在经济也没有那么好了，他现在拉了一头牛来打掉我的辐射，看见没有？打掉辐射了以后，他坦克就可以进攻了啊。但是我这个时候家里也有很多油里啊，不怕他啊，不怕他进攻。好，兵进攻他的时候，我们兵在外面捡箱子。这时候他坦克来了啊，这个油里赶快冲上去啊！然后油里一定要走 A， 他这个坦克不敢过来。好，这时候他又起了个基洛夫啊，感觉他的钱花的差不多了，他的牛车也没有多少牛，在外面捡箱采矿。看见没有？他现在出这个导弹船了，哎呀，炸掉我油里！这时候我们赶快去抓他啊，能不能抓到？好，抓到了2个无畏啊，这2个无畏太关键了啊！先炸掉他的油井。好，
油井炸掉，他现在冲了啊，他现在着急了。我们现在家里还有啊，还有油里啊，然后现在赶快回防。油里不是很多啊，这波能不能守得住呢？好，又把他那个坦克打退了啊。他现在居洛夫又来，我们现在你看见没有？这个无畏太关键了，知道吧？现在我们又把他那个核电厂炸爆了，看见没有？又炸掉他的基地，哎呀，感觉他完了呀！他现在着急了啊，然后带上所有东西啊，那个油里啊，坦克进攻啊。我现在呢啊，这个油里防守家里，然后用辐射把他这个油里全部抗死啊，然后再往前做一下，好，可以啊。他这个油里全部抗死了以后，你看中间这2个无畏还没死呢，你看见没有？我们继续轰炸他家里啊，炸掉他的重工啊，他现在出防空了。但是呢，他现在红色这个洛城啊，他已经没有优势了，知道吧？被我这个无畏啊炸了一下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坦克可以进攻了啊！直接冲了啊！感觉这个坦克很多了。他现在又输这个油里了啊！我们坦克往后退一下。好，他这时候呢，这个坦克打我的这个防空车啊，我们这时候坦克直接绕到他后面啊，他家的后面，带上这个油里过去打他。哎，又抓了开个无畏啊！他这时候他这一集啊，这个无畏全部是给我造的。哎，这个牛说啊，想拉过来打我这个油里啊。好，我们这个坦克点上去啊，先把他这几个那个放手打掉。他这时候选择跟我换家，看见没有？我们直接啊压掉他的油里啊，直接冲过去压掉他的油里。好，油里压掉了以后啊，你看他进攻我的那个坦克全部被我家里的油里抓了。所以说啊，这一局主要是什么？输这个油里太关键了啊！没有这个油里的话，他早就可以把我打死了。这个竟然赢了，你敢先？那这样子洛城是不是没了啊？就剩这个船厂了呀。这个船厂我坦克还是可以打得到。好，打掉啊，打掉船厂。你看啊，我现在这个油里又过来把他中间那个无畏抓了。他现在还有什么啊？还有2个矿场呢。好，最后一个矿场打掉。哦，没了啊。